这个是我亲身经历的，当天也这样描述了。他不是一个人看到的，他是可以说，成百上千个人都看到了，因为他离地面太近了。它飞得非非常慢，发着橘红色的光。就是两个碟子扣在一起，中间溜出一米的距离，它是这种形状的，就稍这么高一点，五六个一起，每个飞碟有一点五这么大，发出一种非常奇妙的音乐。它那个音乐、啊、特别好听，里面的那个外星人，我看不到面部，是圆圆的脑袋，有一米二高左右。 蛋清在里面，往外看，外面是白色的。他和人之间的沟通不需要语言，呃 <noise>，你现在想啥，他会告诉你啥。他问你什么，你知道，立马就知道。质量个规定。 这外星人也告诉我了，他的那个工作，他也没有任何仪表，也没有任何显示器。这个跟张祥前描述的也是一模一样。但是我只知道这些东西，然后我就下来了。到了学校之后，我们学校就像炸了锅一样。那天我又遇到一个南平镇的一个朋友，他们有很多同学也也都看到了。我家和我的学校和南平镇，然后连成一条直线，正好经过张祥前家，说明张祥前在八五年看到的和我们看到的那次飞碟应该一样、啊。